没发现没电了。哎。姐妹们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吃一个玉米面条，闻到这个玉米面条就像小的时候的味道。看这个玉米面条，还有我自己打的这个酱，这个拌这个面老好吃了，老香了。这是配菜，弄点这个酱拌一下。这个是猪头肉。酱放下去，然后拌一拌。可能我的酱有点少了，放点香菜，放点萝卜丝，放点大葱，放点黄瓜丝。哇，吃着老美味了。非常好吃，喜欢吃的话，这个酱自己的可以在家里做。肉。
美味。